当我睁开眼睛的时候，我知道我刚才一定是做梦了，但的确会对于时间的流逝很难感知到，就会觉得说，哇，怎么这么多个小时没有了。新年快乐！很抱歉隔了那么久才跟大家 update。录制这段影片是术后的第7天，在2023年的年底做了一个很重要的决定，重大的手术。没有想到在同一个位置竟然打开3次，第一次是这么长，第二次是这么长，这一次是这么长。其实我这次做的手术是腹直肌重建加小拉皮。做这个手术的起因就是2个月前我在手机上刷 FB 的时候跳出某一个私人医美诊所的广告，它应该是提供增脂减脂的一些医疗服务，首次到店呢可以体验1次免费的检测。那我就觉得挺好奇的嘛，觉得我的身形其实在产后还是恢复的非常的不好，所以呢我就跟他预约了，预约就去了，地方是真的很远。然后到了之后，是医师他看了我的肚子，你好像有肚脐疝气的问题，我不能帮你做任何的进一步检测。那个时候我非常的不开心，因为我觉得我好像白白跑了一趟，但他就一直叮嘱我说你必须要先去一趟大医院进行检查。后来我就到了新北市的双和医院的一般外科，当时的医师就让我做了电脑断层。他说你的确是有肚脐疝气的问题，而且你的腹直肌分离其实非常非常的严重。大家有些人不太了解腹直肌分离的，就是产后其实腹直肌分离的情况是比较常见的。那大多数如果说你在2指之间或2指以内的话，是可以通过运动来修复的。那我这个严重分离的程度是如何呢？就是那个医师当时他说你做不做这个手术好像都没有那么紧急了，因为本来疝气的话大家会担心你的肠堵塞嘛，但是他说没有那么紧急，是因为我的这个腹直肌分离的太严重，就很开的肠子进进出出非常的自如，他认为是不会卡住的，所以呢只要我一吃东西，我的肚子就噗一下像一个球一样，就经常会被人误会说我是不是怀孕了。医院的一般外科这位医师他说尝试腹腔镜的手术，从胸部以下分别开3个洞，手术时长会非常的长。他并没有这么的确定说我的这个分离程度那么严重的情况下，这个手术是非常成功的。那我后来研究这个腹腔镜的手术，那其实网络上多半跳出来的都是一些私人的诊所，因为这个手术通常要4个小时左右，而且也是全身麻醉，所以长辈他们会比较担心安全的问题以及术后恢复的问题，所以他们会希望我先去大医院再了解更多。那我后来发现说，其实医院是有专门的整形外科，先后去台大、双和。那台大和双和的医师他们的手术方式是比较传统的开放式的，所以你的肚子刀疤它是横的刀疤，会非常的长，可能有30公分，然后整个就是大拉，把它会掀起来。不管你是否需要拉皮，只要你要把你的腹直肌要这样子缝起来，他们都需要用这种开放式的手术方式。那我会觉得创口实在是太长了。那费用的话，台大应该是15万左右，然后双和是20万左右。前面有提到嘛，就是我在网络上也有关心关于腹直肌重建的腹腔镜手术的可能的方案。那我也正好找到了，就是我这次为我开刀的这个吴医师他的资讯。当时顾虑比较多的是说，因为他是一个私人的诊所，全身麻醉够不够安全啊？在他那边开刀，当天你手术完就得回家，术后恢复会不会非常的受影响？而且他的费用相对来说也会比在医院开刀会贵很多，要20多万。但是我选择吴医师是因为，首先他这几年已经有50个案例，就是专门用腹腔镜手术的方式来操作，而且他可以给你一个选择余地，是说腹部的这个拉皮长度是可以在一定程度上进行妥协的，并不是说一定要
拉到那么长，然后把皮拉得非常的平整。因为腹腔镜手术跟传统的这个开放式的手术不一样，所以它是可以实现在刀口上面变短的这样一个目标的。而且我跟他沟通下来，因为他也有配置的跟医院等级的手术室的这些设备，不管是呼吸机啦，还是他麻醉师啊，都是比较完善的。所以最后我还是决定说在他这边进行手术。现在想跟大家分享就是全身麻醉的一个体验。因为在全身麻醉之前，我其实还蛮紧张的，因为之前剖腹产的话也只是半身麻醉嘛，那我还可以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因为我这人其实蛮奇怪的，就是我害怕的事情我必须要用眼睛看到。就像小的时候去打针，我会跟护理师说，麻烦你可以轻一点吗？因为我真的害怕耶。好，那我帮你轻一点哦。可是你为什么眼睛要一直盯着呢？我要看着你打到哪里。所以我觉得就算是生孩子在诊所生，我都觉得还好，我没有那么的恐惧，因为我觉得我知道我的孩子什么时候生出来。但是全身麻醉之前，我真的非常的紧张，因为我觉得我要失去意识那么多个小时，都不知道会发生什么样的事情，而且我还是在诊所，家里的长辈都担心说这么多医美事件。那我觉得全身麻醉是一个很奇妙的体验，因为我之前在网络上有查，有些人留言说，他的全身麻醉就好像是进行了一次非常深度的休息，因为可能本身是一个很浅眠的人，他通过这样一个手术之后，他的身心恢复得到了一个很好的恢复，也没有做任何的梦，真的是深度的睡眠一样。那还有人他说他有做梦的一个状态，或者是有人说他的经验就是眼睛眨了一下，突然间就发现事情已经都过去了，然后有一种恍惚感因为他对于时间的流逝没有任何的概念，就好像是眨了一次眼睛这样。然后我这一次的体验是，当我睁开眼睛的时候，我知道我刚才一定是做梦了，但的确会对于时间的流逝很难感知到，就会觉得说哇，怎么这么多个小时没有了？不像早上我们起床的时候，我们睡得饱饱的一觉，我们起来的时候就知道说已经过去了这么多个小时。对时间的流逝是有感觉的，就是我们的生物钟是可以感受得到的，但是在全身麻醉的手术当中，我们是很难知道这件事情。关于术后的不舒服，我可以跟大家简单分享，给可能需要做类似手术的朋友一些参考吧。因为我腹直肌分离真的太严重了，所以本来可能4个小时的手术，医师做到了6个多小时。那个时候我非常的不舒服，头晕，是晕眩的那种，很恶心。其实我已经很饿很渴了，喝了一点点水就开始吐，肌肉才用线缝合，这种撕裂般的疼痛感。但是我很感动的是，就是当时照顾我比较多的是悠悠这位护理师，对我来讲他真的犹如天使一般，因为他真的会在我那么难受的时候，他就会这样抱着我，然后就是轻轻的拍我的背，然后不停的安慰我，然后告诉我说他就在隔壁，如果我有什么需要就可以直接按铃。那整体来说，我觉得手术完的前3天是真的很不舒服。第1天的话，我对吗啡真的是当麻药还没有退去的时候，我觉得我的反应是比较大的。那天晚上半夜里我根本就睡不着，因为我太饿了，我一口都没有吃，然后又很恶心，所以一口也吃不下去。紧接着术后的24个小时排尿会非常的困难，就有尿意，但是排不出来。没想到48个小时以后，不知道是不是插管的原因，全身麻醉需要插呼吸管，对喉咙会有刺激，还是因为我鼻水倒流的问题，然后我48个小时以后，我就开始有咳嗽的症状，那个肌肉拉开的那种感觉真的是非常的疼。我觉得做这个手术不仅是术前要有一个比较好的，就是没有肺部感染或者是感冒严重的那种症状以外，可能术后也要很注意不要有感冒的问题，特别是咳嗽啊这些，否则这个对肌肉的拉扯感会让你很绝望。肌肉虽然缝合，但其实它需要靠的是这个线的力量在支撑。它本身还没有自己之间长好肌肉，所以这1个月内要特别小心，不要憋气，不要
提重物，不要用力抱小孩，或者是吃太多，防止说它会裂开嘛。但是我还是期待说1个月后可以恢复到一个比较正常的样子，然后可以展现给大家哦。谢谢大家今天听我分享了这么多，好像这几天讲的话都没有今天做这一集影片这么多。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吧，拜拜咯。只爱我耶稣，只爱我吗？我自己不会吵架，会相信相爱。妈妈今天看到了，自己不会要求妈妈，跟我也不会。我会保护妈妈这件事。妈妈在我生病啊，就要帮助她。我相信她不会做噩梦。出去玩可以好好的玩，跟姐姐一起相亲相爱玩。过夜说了没？爸爸，妈妈。